生意好啊。谢谢。我介绍一下，家人吗？啊，对，我们是一家人嘛。啊，双方的特产是饮食。对，还有什么鱼蛋啊，然后菠萝包啊。贵州这边的贵州嘛，然后通过我们的丝线材料，然后再进行刺绣。啊，我相信啊，我把这个送给我太太，她会很高兴。谢谢您，特首。你容许我买下来吧。太是我的荣幸了。我们已经啊，心相连了。好。就好了。谢谢您，我也支持你了。谢谢特首，谢谢，友谊长存，友谊长存，永远不变。